十七，我给你点了小龙虾。谁啊？送外卖的。出去，快别说话。我是送外卖的，那他是谁？被发现了，那我就不瞒你了，他是我男朋友。干嘛那么惊讶呀？你应该早就发现了吧？既然你都发现了，那我就明说了。你知道吗？跟你这种高高在上的总裁谈恋爱有多累？我也想跟别人谈一场普普通通的恋爱。所以你能接受我同时跟2个人谈恋爱吗？你犹豫了，看来你也没那么爱我嘛。算了吧，我们结束了。江十七今天还没来上班吗？总裁，你就不要再想那个坏女人了。哎呀，给我点钱！放手，我没钱了。借不行吗？我说我没钱了，别碰我。里边肯定有钱。放。你干嘛？你离开我就是为了跟这样的人在一起吗？就算他再坏，我也不会离开他。这里边有20万，以后对江十七好一点。你现在给他钱，那我不白眼了吗？我男朋友跟你身材差不多，他穿这件也一定好看。给什么男朋友啊？你看你弟穿上多适合，就给你弟弟买。这个月我已经给弟弟买了新手机、新电脑了，我没钱了。给弟弟买东西还这么算计？反正我就这点钱，就想给男朋友买身衣服。你这还没结婚呢，这倒贴外人，生个女儿真是没用。发信息不回，打电话不接，你以为就能躲着我们了？要干嘛？听说你男朋友很有钱，你弟马上就要结婚了，那买房的钱他不得赞助点啊？凭什么他给钱啊？出去！你们都给我出去！别拉我！哎，你怎么拉你弟呀？来，全部给我出去！全部给我姐姐！算了吧，我们结束了。你对我好，我也应该对你好，不能把你拉到我黑暗的世界里来。姐，帮我接下电话。啊。坏让你姐跟她男朋友要钱，你结婚换大房子就看他们的了。我已经跟他分手了，你们1分钱也别想拿到。我这样的家庭就是一个无底洞，你填不满的。这个房子以后就给你弟住了，本来这个房子是写的他的名字。这个房子的首付是我付的，贷款也是我还的。你弟媳她怀孕了，要是跟你挤一套的话，在亲家那里你弟他多没面子。要怪就怪你跟总裁分手，害得我们没钱还大房子。他没面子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赶紧出去！这么对自己的女儿，你不配做她的父母。她做姐姐的，为这个家奉献一点怎么了？姐姐怎么了？就因为她是姐姐吗？那是因为她懂事儿，所以承担的多；因为她脾气好，所以受气；因为她会照顾人，所以没人照顾；因为她善解人意，所以体谅你。这不是你们一次次得寸进尺的理由。你谁呀？你这个外人，关你什么事儿？我爱她，所以我不是外人。那些欺负她的人才应该叫外人。这个房子你们可以继续住，但是17交的房贷我会让你们吐出来。我的法务会联系你们的。走吧。以后在我身边，你不需要假装懂事，你可以做一个被宠爱的孩子。我以为你永远都不会再找我。只要你需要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我之前离开是因为我给你买了一个房子。虽然你不能选择家人，但是你可以选择自己的家。17，你去楼下接实习生。那不是你的活吗？我舅舅是总监，你舅舅是什么？总裁，你来公司视察，怎么穿成这样子呀？呆头鹅，你怎么来啦？我来这儿当实习生啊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以后我罩着你。走。
哎，实习生，帮我下去买个午饭，一会儿把钱转你。别待会儿了，上次你让他买了2次咖啡都还没给钱呢。这么点钱的事儿也惦记这么清楚，我又不是不给他。好啊，那你现在给吧。哎呀，赶紧给人转过去吧。真的是，哪有借钱不还的？转过去了，走吧。来，让我看看你今天带了什么好吃的。我去，助理怎么给我准备了人参汤啊？天天吃大头菜有什么营养啊？来，我这鸡腿给你吃，给你。这大头菜怎么这么苦啊？嗯，没事儿吧？哎呀，我怎么流鼻血了？快给我纸。张世基，总监让你做这个调研报告，明天就要交，得罪我，让你没好果子吃。累死了，嗓子都要冒烟了。咱们喝杯奶茶吧。我没喝过奶茶。太可怜了，奶茶都喝不起。没事儿，我请你喝。想喝什么味的？21杯，太贵了吧？咱俩喝1杯吧。这还挺好喝的，就是有点贵。你干啥去？帮我收购一家奶茶店。好的。我要把价格打下来。终于清点完仓库了，可以回去写报告了。这门怎么锁上了？让你吃点苦头。这手机没信号，看来只能等明天早上工人来开门了。穿我的吧。好暖和啊！对啊，这是你之前给我买过的牌子，海澜之家极光小焕毛，能够蜂窝蓄热，特别好看。既然不冷了，那我就在这写报告吧。天无绝人之路。哎呀，你俩怎么在这儿？会议马上就开始了，江二七怎么还没来？来了！数据都是错的，江17，你是在敷衍我们吗？这个数据明明是你给我的，是你挖坑害我。啾啾，江17自己工作不认真，还恶人先告状，这种人就应该炒了他。江二七，你可以收拾东西走人了。总裁来了。这数据没有问题，这里的每一处都是我改的。昨天晚上我发现你给的数据是假的，你被炒了。啾啾，哦对了，差点忘了，你舅舅不明事也被炒了。江17，之前是你罩着我，以后我罩着你。为什么有些人说不爱就不爱了呢？你自己没有口袋啊？他以前很爱我。冬天真好。因为这样就可以离你更近了。寒风孤立已久，我们的感情越来越淡了。明天就要见你爸妈了，我好紧张啊！我也不知道他们喜欢什么。来，你帮我出个主意吧。你看这个怎么样？今天太累了，你也得说。以前不管我说什么废话，你都会听的。哎，17，这是什么呀？你男朋友记得你发脾气的事情啊？
17问我衣服好不好看，我说都好看，他生气了。第一口奶茶没给17喝，他生气了。因为给17拍照拍丑了，他生气了。这是昨天发生的事情，他都记下来了。他怎么这么小心眼啊？男人表面不会翻旧账，但你只要做了一点，他就在心里给你扣分，分扣光了，就准备分手了。我前男友就是这样。怎么了，17？你还好意思问我怎么了？你不看看你衣服上是什么？这不是你的口红吗？总裁，我们到了。再兜一圈吧，他太累了。行。爸妈，明天跟17第一次见面。妈，这是他给你买的护肤品。谢谢。爸，这是他给你买的海澜之家极光小汉堡。哟，这不是你们平时穿的品牌吗？我试试。这款羽绒服，什么年龄段的人穿了都很帅。你看，我还依然风采依旧吧。好看。哎，你刚回来要去哪呀？我去给二姑、三姨自舅家送礼，提前打好招呼，让他们对17好一点。开车慢点。我可注意安全。今天太累了，明天再说吧。因为拍照给17拍丑了，他生气了。这个17的脾气也太差了吧！再说乱话我可不听是啊。让女朋友生气是我的错，我记住这些就是为了不在同一个错误上犯两次。还有，去给我报一个摄影班，我要给他拍得更好。是。那我帮他不要查你口袋的时候，你为什么拒绝？因为我在口袋里放了这个。江17，你愿意嫁给我？希望这个冬天有温暖，有心动，有人能跟你紧紧相拥。哎，这个还挺好看的。星辰出轨了，我离婚！哎，你为什么现在要离婚呀？我老公都出轨1年了，我都没离婚。你这也太能忍了。我不是能忍，我是在等。如果男人一出轨，女人就离婚，那男人岂不开心死了？你老公费尽心思追求你3年，竟然也背叛你。婚前他用多么卑微的方式追求你，婚后他就会用多么恶劣的方式回报你。不是你回来那么早，你怎么不做个饭？我又不是你妈，还得伺候你吃饭。不是你不是我老婆吗？你不给我做饭，是谁给我做啊？啊，那我去外面找一女的给我做饭，你乐意啊？婚前拿你当公主，婚后拿你当保姆。他爱你的时候，想把命都给你。怀孕了还跟我吵架，都当妈了，一点都不小心。老婆辛苦了。我的孩子。不是你哭成这样，回去让妈看到了怎么办？要不然，你先去趟洗手间洗把脸。医生说了，最好不要碰粮食。事儿真多。这男的怎么对自己老婆呀？太过分了。走啊！又怎么了？医生说不能碰凉水，还说不能走路了是吗？走啊！不爱你的时候，恨不得要你的命。这什么意思啊？江17，他为啥突然态度就变了？是突然不爱了吗？他只是婚后不装了，所以，在我知道他出轨的时候，我一点儿都不意外。你怎么变矮了？啊？哦，我意思是，你穿高跟鞋更好看。当他开始挑你刺儿的时候，就是在下意识的拿你跟其他女人做对比。老公，你点的外卖怎么还没到啊？
怎么送到对面小区去了？我好像把地址写成公司了，你再下一单吧。男人总以为女人好骗，却不知道他们笑而不语，是因为看穿了谎言。可是门铃已经帮您装好了，这是租房合同。谢谢啊。我一个人住有点害怕，也不知道这邻居们都怎么样啊。哦，对门平常也是一个女孩在住，男的偶尔才回来。哎，那他们是夫妻吗？啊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老婆，我突然要出差，今晚不回家了哈。先回家嘛。但我真的气不过。那你是要感情？还是要钱呢？钱，骗我感情可以，骗钱绝对不行。感情问题到最后都会变成钱的问题，所以在男人出轨的现场哭闹，只不过是让小三免费看戏。但是出轨证据却可以在法庭上按秒计费。光有同居的证据还不够。秋姐，哎呀，好可呀！哎，球球妈，感觉球球爸工作好忙呀，经常见不到他。他是挺忙的，要两地儿跑。哎呀，结了婚还异地可不对啊，对感情不好，两口子还是要生活在一起的。听见了吧？听到了。我要的是他重婚的证据。张女士，您现在收集的这些证据已经足够让您先生支付赔偿金了。您打算什么时候离婚？我在等一个最好的时机，我要让他人财两空。离婚只能止损，而我要的是让他把我受到的伤害都以物质的方式加倍还回来。那别愁眉苦脸啦。对付渣男要提前部署好，美白上也要抢占先机。看你最近熬夜熬的，脸都蜡黄了不少，试试这个麦吉丽雪白瓶吧。它主打的就是一个美白先人一步，在皮肤还没有变黑之前，就提前拦截了黑信号喽。我就说你最近遇上这么大事儿，皮肤还很白净透亮呢。当然不能因为男人影响老娘的美貌啊！这个雪白瓶不仅抢先在皮肤底层美白，还能修护、淡化斑点、细纹、抗老，全链路高效温和美白不反黑。大概用2周多，你的脸就会越来越白净，亲测有效哦。哇！一抹就吸收了，挺温和的。这个就送你了。美白意识提前的同时，我们也要提前想好应对之策。别怕，我会陪着你的。我真的没有想到，我为你回归家庭，相夫教子，你却干啥呢？快学呀！我真没想到，我为了你回归家庭，相夫教子，换来的竟然是你的背叛。当男人出轨的恶行败露，我就是一时冲动，他都是他一定会向你求饶。我向你保证，我心里的人一直都是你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就可以乘势而上。那好，你写个保证书，我就原谅你。男人总把女人的原谅当作是软弱，
好，但却没想到，老婆，能让他在保证书上签字的女人，早就在离婚协议里写好了违约金。你要出去工作，我要出去工作。你在家当全职太太享福不好吗？男人总以为女人在家做饭带孩子就是享福，但他们不知道，这个世上根本没有全职太太，只有家庭主妇。我回来了。您可算回来了，我终于能喘口气儿了。哪有那么夸张啊？不就带个孩子吗？家庭主妇是一份24小时待命，但却被认为清闲的无偿工作。我这个月不都给你4000了吗？这钱都花哪儿去了？家里吃穿用度，孩子不都得花钱啊？问你要个钱怎么那么难啊？找个保姆也得按月发工资吧？我哪儿的话呀？这一家人，什么保姆不保姆的呀？做家务照顾孩子就是保姆要求的，问你要个钱就是一家人了。行了，赶紧给孩子喂饭吧，吃饱了。手心朝上一日是可爱，10年如一日手心朝上，就变成恐怖故事了。你不愿意？愿意，愿意。出去摔摔跟头就知道我有多难了，到最后还不是得乖乖回家。唉，不枉老娘哭得那么伤心。以前怕他出轨，现在反而还盼他出轨。哼哼，这个就是你成为单身富婆的第一步。那我接下来该做什么？老公，你今晚是什么应酬啊？你能不能带我一起？啊，我算了，你是不是觉得我是家庭主妇，带出去丢人，所以你才会？啊，怎么会呢？一起去，必须去啊！来，买几件新衣服。老公，你真好。那我先去上班了啊。青山给的，咱们今天刷爆它。这个都试一下。这么多，走啦！这么贵的衣服，我平时就在家做饭，也没什么场合穿。你在成为全职太太之前，也是名牌大学毕业的高材生。为了他回归家庭，那他的钱就可以是你包装自己的武器。好好利用它，获得更好的资源，爬到你能爬到的最高点。您好，给我拿套麦吉丽雪白瓶礼盒吧。这是你要的资料，今晚加油。这是王总。陈总，一点心意，请您笑纳。好，谢谢啊。王总，其实我刚毕业的时候就投过您的公司，这几年也一直在关注你们公司的业务。是吗？您2位非常值得我们的学习，给我们年轻人提供了非常如果可以有机会跟您合作，那真的是我们的荣幸。没问题，来，我们喝一杯。希望有机会合作啊。好的。没想到啊，青川，哎，以前听说你老婆是全职太太，没想到竟然对业务这么了解，你这是把人才埋没了。就是啊。你怎么知道这些呢？这不是为了配得上你吗，老公？陈总，我知道您负责公司的设计招标，您看能不能给我一个机会？这是我的作品集。如果我选中了你的方案，是和青川的公司签合同吗？到时候会和我朋友17的公司签合同。比起青川，我更信任17。是江总啊，那我明白了。祝贺你拿下这个项目，工作超前一步，美白超前一步。17，你送的也太及时了，麦吉丽雪白瓶刚好用完1瓶，正好续上。
你看我最近脸是不是更白更亮了？那当然，他可是通过 SGS 真人实测的，还有自己的研发中心和生产工厂。你看你脸上的斑斑点点，还有小痘印都看不见了，整个人白得发光。果然，女人还是得经济独立才能发光。多亏你劝我不要冲动离婚，否则我离了婚，重新开始工作还不知道有多难。离婚不是目的，过得好才是。今天其实是一个双喜临门的日子，你不是一直盼着他出轨吗？把离婚协议签了吧。你既然真的要离，离了我你能吃上饭吗？别忘了你签过的保证书，该担心的人是你吧？什么意思？我手里有你所有背叛我的证据，按照保证书里写，你1分钱都拿不到。保证书能有什么法律效力啊？这是复印件。喂，什么？合作都取消了？您出轨的事情，行业里已经传遍了。上车。离婚也要选好日子。拜拜。我选的是等等，你老公的小三和别人结婚的那天。是他结婚了。你没事吧？我们走。哎呀，你故意选的今天。今儿可是个好日子哎！你没看人家都选今天结婚吗？17，你快看，你老公朋友圈炸了！三儿姐这么快就坐不住了，这是公开跟渣男逼婚，挑衅你啊！小三都公开逼婚了，现在圈子里全知道了，他肯定要净身出户了。17应该也要离婚了。还用说吗？哎，来了来了，老婆。老公，生日快乐！老婆，我昨晚……婚姻不易，我们且行且珍惜。老婆，你真好。这都能原谅，也太委曲求全了。要我可受不了这窝囊气。17，之前多亏了你，我现在不仅有了独立的事业，整个人状态也好了很多。还是钱和事业养人呢？看你这小脸，白净透亮的。哎，我一直坚持用麦吉丽雪白瓶，真的再也没有变黑过。果然一黑美白，先人一步。夏天到来之前，用这个麦吉丽雪白瓶，才能从源头先一步防黑，还能修护皮肤小瑕疵，抗黑抗老，双管齐下，全方面美白一黑，先人一步。坚持用它，保证让你的小脸更细腻、更透亮。17，老婆，纪念日快乐！结婚3年都没有过过纪念日，现在倒是准备起惊喜了。所以，他真回心转意了？他不是回心转意，他是怕一无所有。等到时机成熟，让他鸡飞蛋打。你不是说好跟江17离婚娶我的吗？对不起，江17才是我的妻子，我们就到此为止。男人都很现实的。纪念日快乐！外边冷，比起净身出户，别冻着，我们走吧。和他的真爱分手，又算什么？
我越大度，他就越愧疚。 Surprise！ 我才过得越舒心。喜欢吗？我看你一直在用麦吉丽雪白瓶，都用完了，专门给你补货。谢谢老公。麻婆豆腐来喽！哇，好香啊！稍等一下，还有个菜。我们离婚吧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根据婚姻法，房子是我婚前财产，和你没关系。婚后夫妻共同财产必须我一半。哼，这些是你出轨同居长达2年的证据。你不仅没资格分财产，你还要给我赔偿金哦。你竟然……不然，让我成功。 你之前不跟我离婚，就是为了处心积虑的报复我，对吗？哎，亲爱的老公，哎呀，不对，是亲爱的前夫，这个可是我精心为你准备的离婚礼物哎，喜欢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拜拜。17。 离婚快乐17，看，这是姐打下的江山。人逢喜事精神爽，离婚后你是越过越好了。那必须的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再有下回，你就别干了。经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什么机会不机会？哟，江总。 没有下次，现在就可以开除了。我不希望这个人出现在我任何一家公司。是。17，念在我们夫妻上的份上，求你别开除我。17，出的，17，出的，放开我！17，我刚生完孩子你就跑出来跟别人开房，你对得起我吗你？你松开我！你别以为以前的事儿我不知道。我告诉你，你生的孩子是不是我的还不一定。你什么意思？给我回来！ 你给我回来！你的。